护肤品谷欧舒丹公布，将收购美国护理品牌 Saudi Genero 约 83% 的间接股权，收购总现金代价约 35.1 亿港元，为有关金额将减去转让参与者将注入的股份总值，并可根据合并协议做调整。交易会以公司手头现金及现有银行融资解付，交易预计今年底前做实。花旗指交易估值合理，认为 Saudi Genero 财务表现强劲，假设 Saudi Genero 贡献 5% 以上净收入，分别上调欧舒丹2023年和2024年净收入预测 7% 和 8%。 花旗把欧舒丹目标价由 31.3 元上调至 34.4 元，维持买入评级。李昂亦认为欧舒丹今次收购属正面，并引述欧舒丹管理层预计 Saudi Genero 在未来3-5年销售额每年至少增长3-4成，毛利率持续改善。该行维持对欧舒丹的买入评级，目标价 36.6 元。富瑞指 Saudi Genero 在美国的数字业务和成熟的身体护理业务，是对欧舒丹在所有主要地区建立品牌组合均衡的地理战略补充。此外， Saudi Genero 还将凭借欧舒丹的国际网络和经验拓展新市场。管理层预期未来3-5年该品牌销售增长将达 30%-40%，当中亚太地区为主要驱动力。富瑞预期 Saudi Genero 将增加欧舒丹明年销售约 5%， 纯利增加约 6%。 富瑞对此收购感乐观，重申给予欧舒丹买入评级，目标价 34.74 元。欧舒丹称，交易符合集团建立优质美容品牌领先组合的策略，就品牌辨识度及身份、产品质素、管理能力及增长、盈利能力及现金产生前景而言，Saudi Genero 策略上适合该集团。 Saudi Genero 的线上地位给予美国的稳固身体护理业务，与集团于所有主要地区建立强大品牌组合的平衡地理策略相辅相成，有利集团未来全球增长及盈利能力。 Saudi Genero 是美国生产的护肤品牌，通过网站直接向消费者销售身体护理、香氛及护发产品，并批发与各种分销渠道。品牌标榜受传统巴西自爱及欢乐思想启发，产品制造原料来自全球，包括巴西亚马逊热带雨林。欧舒丹今早一度升逾 12%， 中午1时30分升幅收窄至约 7%。